好，这一节课我们学的是机器人的写字功能。首先，我们打开生产出厂资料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写字功能。好，我们找到这个压缩包，然后将它解压。好，我们看到我们这个文件夹它这里存在了中文字符。如果这里存在中文字符的话，它是更改不了我们文档的属性，并且我们最后生成的文件是空的。好，比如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我们打开这个软件。好，我们看是否能更改它的文档属性。好，点击文件，这里有个文档属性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个默认单位这里根本就更改不了，而且它最后的文件也生成的是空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将这个关掉。好，它这里存在了中文字符，所以我们要将它变为英文字符。好，我们直接将它拖到桌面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点开它的属性。好，看它的位置，已经没有了中文字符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就可以打开。好，打开之后，我们点击文件，好，找到这个文档属性。好，我们一般将默认的单位，这个默认单位改成毫米，然后这下面也是。好，这里的页面大小我们一般选择 A4 或者 A5。好，选择这个 A4。然后我们退出这个文档属性，它就已经设定好了。好，我们在我们这个软件的左侧的这些工具栏中，我们使用创建编辑文字对象，这个创建编辑文字对象。好，然后在合适的位置输出文字。好，我们就可以在这里输入文字，比如然后我们又在这个左边的工具栏中找到这个选择并变换对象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将字体的形状大小进行改变。我们将它变大。好，我们将字调整到合适的位置之后，我们在这里选择通过节点编辑路径，然后选择这两个。
然后在上面这里我们找到路径这一栏，然后点击。好，我们看到第一个对象转化成路径。好，点击。然后我们等到我们的字体，点击它，等它出现我们这个像我们图中这样的样子的时候，说明我们的文字已经转换成功。好，还有这个。好，转换成功之后呢，我们打开最上面这栏的文件，然后将它保存。好，另存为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要注意的就是我们保存的类型，要选择这个G code，然后选择一个名字，好，然后选择保存的位置在桌面，然后点击保存。好，这是确定。那么它就保存到了我们的桌面当中。好，然后接上我们的卡控头。然后 USB 线。然后电源线。接好之后，我们将机器板正。好，然后箭头对齐。然后按一下开关。还有前面这个机厅，我们看到机器现在是动不了的。好，接下来打开我们的控制工具，我们的测试工具，然后端口号连接，窗口打开。好，然后点到我们的文件，暂停，退出文件。好，这个上面构成文件。然后这个原始文件，我们先选择我们保存好的这个。好，然后打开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进入到调试的模式。好，然后我们
初始化我们的关节。好，记住这边是不能动的。我们依次点击这个 G1、G2、G3、G4、G5、G6。好，然后我们继续点击暂停、退出、调试。好，到我们这个调频这里。好，我们首先让我们的机械臂运动到我们位置。好，运到我们位置之后，我们点击初始化 XY。好，我们这里没有看到，看一下。好，现在它是已经运动到了门位置。好，然后点击初始化 XYZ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点击到达我们的这个测试的点位。好，我们看它到了这个点位。好，我们让我们的笔到我们的这个纸上，所以我们现在要调的是 CA 的值。好，现在是242，我们慢慢的往下调。好，比如先点个212。好，还是有距离。好，180。好，我们第一次使用这个写字的时候，我们下面最好垫一个泡沫之类的东西，不然的话我们的笔会有可能直接戳下去，把这个戳坏。好，现在我们一点一点的往下降。好，现在是160。好，还是不够。好，150、140。好，还是没有达到我们的纸上，我们继续往下调。130。好，差不多了。这个时候我看一下。好，125。好，这已经达到了，我们再下去一点点。好，现在我们的 C 轴已经调好，接下来我们进行X 轴的调频。好，怎么进行 X 的调频呢？我们将这些值不变，我们只改变 X 的值。每次我们只增加或者减少20左右，然后让我们的机械臂在这个X 轴运动。好，我们要观察的是，我们看 X 的增加或者减少的时候，它的末端是不是会出现往下或者往上的情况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呢，说明我们的零点位置需要调节。好，当我们零点需要调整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让机械臂回到门位置，然后初始化我们的这个 XYZ 的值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 X 轴方向的调频。现在这个是188点
86，我们每次下降20，看一下。好，然后继续下降20。好，继续。好，继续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是否有末端往上或者往下的。好，那么我们看到这个时候，它这里就有一点往上。好，现在我们出现的情况是，当我们的 x 减小的时候，它的末端往上抬。好，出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调整的关节是第2、3、5关节。好，那么我一般只需要调节第2关节跟第3关节。好，我们将这个第2关节的0修改为0.5。好，我们先回到我们的门位置。好，然后初始化。我们调整一下我们现在出现的情况是，我们的 x 减小，然后我们的末端它有往上抬，所以我们现在将第2关节的0改成0.5。我们看到这里一般微调的角度不超过1度，我们在这里调成0.5。然后第3关节我们的-90，我们调成-89.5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达到往上抬的效果。好，还有一个要注意的是，我们在门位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关注每一个关节的它的箭头是否对正，如果没有对正的话，我们要进行相应的调整。好，那么我们 x 方向的调频已经调好了，那我们 y 方向是不需要调呢？一般情况下 ，y 轴的方向是不需要调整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进入到文件模式。好，暂停，退出文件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原始文件，我们刚才已经选择了我们保存好了的这个文件。那么现在这个高度设置是什么呢？我们看到，我们刚才设定好的高度是124。那我们这个文件这个地方，它的高度就是124，然后加20。好，这里我们需要特别注意的是，这个高度就是我们调试写字的时候的高度的值124，然后加上20，那么这里就是144。好，然后下面一个转换后文件，这个是我们机械臂能识别的写字文件。
那么我们这里的话，我们这个电脑并没有D 盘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自己创建一个文件。好，我们在桌面上新建一个文本文档，然后将它的这个最后这个 txt 改成我们的 G-code。好，这里说什么拓展面，我们直接点击是，然后我们再将它的名字改一下，随便改一个 A。好，那我们这个转换后的文件就是这个，但这个的地址是什么呢？我们看到，我们把这个复制，然后打一个斜杠。就是在我们桌面上，然后这个安G-code 就这个文件，我们转换后的文件就是这个。好，这个原始文件我们已经选择好，高度也设好，然后就是转换的文件也已经弄好。那我们开始点击这个转换文件。好，我们看到编辑区它的文件已经转换了，有这么多。好，转换了之后呢，我们点击这个下载数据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已经显示了下载完成。那我们这个就可以开始运行。那么下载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运行我们的程序。首先我们回到我们的零位置。好，要记住这个高度设置一定是我们这里调频调好了的 C 轴的高度之后，然后再加上20，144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运行这个程序，暂停，退出，运行。好，现在开始写。我们看到他写的并不是很清楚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先将它暂停，退出，然后回零。我们看到他写的有的地方没有达到，有可能是我们这个高度调的太高，或者是我们这个X 的话的那个没有搞好。我们先回到暂停、退出、调试，然后回到这个调频这里，我们点击运动到门位置。运动到门位置之后呢，我们继续来到达我们这个测试的点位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并没有调到，我们将这个距离改一下，改成22。我们将这个往上。
我们写的时候一定要保证我们这个桌面是平的，不会有这边高这边低的情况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调整的点位是高度是122，我们要回到这个文件，然后我们点击这个，把这个改成142，好，转换文件，下载文件。好，这里下载完成，我们再来运行一遍，点击暂停，退出，回零。好，然后暂停，退出，运行。那么这就是我们的写字功能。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我们写字功能它所需要注意的一些地方。首先是我们安装这个软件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安装的路径它是不能存在中文字符的。我们之前也看到过，它如果存在中文字符的话，它这个文档属性是更改不了，并且最后我们生成的这个文件也是空的。好，这是这个文档的安装。然后是这里的设置以及 A4 纸。好，这是字体的输入。然后我们将文件转化为G-code 的文件。好，保存的方式，最后选择这个。好，这里注意的是，我们要将我们的机器摆正，然后箭头要对齐。好，然后打开我们的测试工具，连接，然后将我们的这个点位初始化，关节初始化。好，然后就是我们的调频。首先是运动到我们的文位置，然后初始化，然后紧接着就是测试我们测试好 C 轴的值之后，再来看我们的 X 的值，每次增加或者减少，让我们机械臂在 X 轴方向运动。好，我们刚才也出现了这个问题，就是我们X 减小的时候，我们的末端它有往上抬的迹象，所以我们这里要调节125关轴，一般将我们的第2关轴修改为0.5，第3关节修改为89.5，都是微调了0.5。接着就是 Y 方向的调频，我们没有进行 Y 方向的调频，一般它是不需要的。它的机械是
属于初始状态的话，它的 y 方向是不会出现我们上下波动。好，如果它真的存在问题的话，也是像我们 x 轴一样这样微调，只不过它需要调节的是1/4轴。好，数值也一样是0.5左右。好，然后就是我们的文件模式。好，这里我们首先原始文件，就是我们用那个软件画的图的生成的基代码。然后高度设置，我们这里要记住的是，我们这里的高度是我们调试写字高度值的加20，比如这里是200，那我们调试的高度就是180。好，转化后的文件就是我们机械臂能够识别的写字文件。好，然后我们点击转化文件，然后下载。好，最后再运行我们的程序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结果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写字功能已经介绍完毕。我们下一节课进行其他的功能介绍。